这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啊捡到了一个贝壳，这看上去还不错啊，先给它收了带走。这里啊又发现了一个出气孔，我这拿起来一看呢，原来是个小花盖蟹啊，我们也叫它赤甲红，收了吧啊。哇塞，能看见这个海五星的触角在动吗？这个可以回去做个标本啊，收了啊。这里啊一个竹子撑的洞啊，撒上点盐，喜欢户外的朋友啊给双。刚到海边呀，这里啊发现了一个小寄居蟹呀，这看上去还不错啊，这个给它带走收了。这里啊像不像一个海蚯蚓啊，看上去还挺恐怖的啊，这个就不要了，给它放了吧。哇塞，一条长腿的八爪鱼啊，头大脖子粗啊，收带回去给它起锅烧油。这里啊又来两个小海兔啊，喜欢户外的朋友给点双击呗，咱们也会赶海带你玩喽。